你管它淤不淤邪，你管它淤的多还是淤的少，该往出请就往出请，该往出踹就往出踹，你把它撵走那是咱能耐，要不然一直刺激嗓子，一直咳嗽。大家好，我是杨医生，今天的病案分享聊一聊咳嗽。最近这东北这天啊，流感又来了，流感一来了，这个毛病就多。但是大家不要对号入座，咱们做的都是一些个案的病例分享，再告诉大家的是针对一些问题我们治疗的思路在哪儿。那么这个患者所表现出来的就是咳嗽，他这种咳嗽的特点呢，确实也是因为这种流感感冒之后遗留下来的问题没有解决，而且时间比较长了。啥状态呢？就是经不得一点刺激，就这嗓子娇嫩的出奇。咱们通常说肺为娇脏，那是中医对于肺脏它的一个生理特性的概括。它可好，这嗓子比肺还娇嫩，一遇着点冷风刺激，一遇着点油烟刺激，反正什么玩意儿刺激的，就是他自己掐一下，他该咳嗽他也咳嗽，就是这种状态。而且呢，没多少痰，咳出来那点痰呢，有的时候白的，早上起来那会儿有可能沾点黄的，其实这些不要紧，甚至有的时候他会感觉到明显的憋闷的状态，嗓子也紧，胸里边也闷，这是要点。舌淡，尖略红，苔薄白，脉沉弦细。那么对于这一类的咳嗽，其实就是我们中医所说的外感之邪侵袭人体，人把它打跑了之后出现的一种现象，叫做淤邪未尽。那么对于这种病症，你管它淤不淤邪，你管它淤的多还是淤的少，总之有邪气，你就不要把它当小事儿，该往出请就往出请，该往出踹就往出踹。总之来讲呢，你把它撵走，那是咱能耐，要不然一直刺激嗓子，一直咳嗽。那么我来告诉大家，对于这样一种咳嗽，啥样的咳嗽啊？嗓子紧，嗓子痒，嗓子刺挠，而且胸闷，你要调节人体的气机。其实这是啥呀？外邪给你肺打了一嘴巴子，导致你肺不会正常走道了。咱正常说肝从左升，肺从右降，也就是肺得从右边这条路走下去，肝气呢才能从左边这条道走上来。你说肺子不会走道了，肝儿急不急眼呢？肝儿也走不了道了，路堵上了。所以说调整肝肺的气机，这是关键。嗓子紧，胸闷，你就给它疏肝呢，柴胡、赤芍、枳壳、甘草。你不要老想着这咳嗽就得治肺，咳嗽你给它疏肝，它也能调肺。这相当于什么呀？曲线救国，绕一圈，然后呢加点干姜，加点五味子。肺脏呢就喜欢辛味的散散邪，酸味的补一补它。所以说呢，我们用在这里边止咳。然后呢，散邪呀，你光调气不行啊。咱不说感冒发烧后引发的淤邪未尽，你得散邪。用啥散呢？麻黄。我说了，对于肺脏的邪气，咱都要用麻黄、荆芥这一类的药物去往外散。甚至说止咳的，咱该用也得用前胡、悬浮花这一类止咳的，必须得用啊。咱也强调治标啊，止咳化痰呢，该用得用。就比如说我刚才说的化痰，你整点半夏化痰也不是不可以。所以说对于这种感冒发烧之后的遗留下的这种咳嗽，表现为嗓子痒、嗓子紧、胸闷气短的，属于淤邪未尽、肝肺气机逆乱的，用疏肝理肺，用消散淤邪的办法来达到止咳的目的。今天咽痒咳嗽你了解了吗？谢谢大家。